各位听友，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修真玄幻小说《仙逆》，作者耳根，演播丸子、冯宝宝，后期制作云曼。1198集，这才是生活。那钟大红啊，深吸口气，拿着丹药立刻说道，前辈放心，小的一定竭尽全力。许立国死死地盯着钟大红，目光不善。那丹药啊，他虽说看不上，但此刻却怎么看着钟大红都极为不顺眼，内心不由得恶毒起来。奶奶的，敢于你家许爷爷在这煞星面前抢宠是不是？小子，你有种！我看你不应该叫钟大红，你应该叫钟大红才对。你等着，你家许爷爷记住你了，这快2000年来，煞星身边哪个与你家许爷爷抢宠之人落得好下场？你家许爷爷有的是时间，看我怎么弄死你！我非要像弄那刘金彪一样去弄死你。许立国目光闪烁，脸上露出阴阴的笑容。时间就在这闪雷族修真星上缓缓地流逝过去，转眼间呢，王林已然在这闪雷族滞留了一个月。这一个月中啊，他并未回到之前的洞府，而是选择了天雷宗的山门，闭目打坐，盘膝吐纳。这一个月来，许立国与钟大红以天雷宗为中心，向着四周横扫而去，搜刮大量的换取雷晶之物。到了现在啊，凭着这些物品，王林可以换取近10万雷晶。许立国难得的从储物裂缝走出，兴奋激动之下，在这天雷宗外展开了疯狂的行动。他不喜欢独自行动，而是带着10多个天雷宗筑基弟子，一路所过如蝗虫一般，更是在他独特的手腕下，不知以什么方法，凡是遇到结丹修士，就立刻收为麾下。短短的一个月时间呢，跟随在他身边的闪雷族人呢，已然达到了近百。不知许立国从身边地方学到的，他竟然让这些闪雷族人以竹木做成了一个巨大的宝座，这宝座约100丈大小，漆上光芒万丈。许立国靠在上面，身边呢还有4个闪雷族女修陪伴，一路嚣张至极啊。这100丈宝座下，那数10个修士扛着一路向前而去，前方也有数10修士开道，就连后方及左右也均都如此。更是在前行中，许立国专门选了2个嗓子特别洪亮的结丹修士，不断地发出大吼，许爷爷出行，气势如虹，气吞山河，盖世无双，英俊潇洒，无与伦比。那声音呐，如雷鸣轰轰，不断地回荡，听得许立国哈哈大笑，得意非凡。靠在一个女修身上，吃着旁边另外一个女修奉上的闪雷族水果，喝着美酒，更有2个女修啊揉捏她隐隐化作实质的身体，这种享受让许立国全身都兴奋起来。更是在这宝座上，除了4个女修之外，还有4个相貌很是俊俏的男子。这4个男子半跪在那里，也在伺候许立国。哎，这才叫生活嘛，这才是我许立国应该享受的人生。那煞星这2000年来东奔西走的，哪里有许爷爷我快活？嘿嘿嘿，还是我许立国聪明，人生得意须尽欢呐。许立国听着耳边传来的大吼，听着那奉承的声音，更是在身边女修与男修的伺候下，感觉身子都酥了，双眼眯起，慢慢的却也感慨起来。哎，有多久没这么快活了？哎，他奶奶的，若不是那煞星把老子抓住，老子这些年一定会比现在更快活。哎，不过也说不定寿元断绝而亡呢。哎，罢了罢了，想那么多干什么？眼下我要把这2000年失去的人生全部补回来。哎，这些女修太少，要是能有100、1000个，那就完美了。嗯，再加上1000个英俊的男修，再来10000个伴随着抬宝座之人，一起给老子大吼，这就完美了。
哎，为了这个目标，看来许爷爷我要努力了。许立国意气风发，就在这时啊，突然前方一道长虹飞来，其内有一个结丹修士，此人临近宝座十丈，抱拳大声说道：大仙在上，气势如虹，气吞山河，英俊潇洒，无与伦比。说完呢，此人缓了口气，连忙又开口：前方百里便是那元婴后期老怪陈洞峰洞府，他已经有所察觉，洞府外禁制全部都开启。许立国捏了捏身边一个女修的脸蛋，得意的一挥手说道：继续前行，让你们看看你家许爷爷如何去收拾一个小小元婴修士。百里的距离啊，很快就越过，那巨大的宝座在阳光下透出庞大的阴影，笼罩在了下方一处山峰之上，如阴云压下一般。在那山峰中端呢，有一座洞府，其外禁制弥漫，极为严密，更有八只小旗悬在山峰外，急速旋转，化作阵阵黑雾弥漫。宝座临近后啊，许立国神色自得，右手缓缓抬起，待吸引了四周跟随他的所有修士目光后，这才向前一挥，一挥之下，天地轰鸣，却是有无尽剑影凭空从天地内幻化而出。这些剑影刚一出现，就传出惊天动地的剑啸，更有无尽剑气使得风云倒卷，就连这天空啊都一下子暗了下来。许立国身为剑灵，更获得了远古剑意传承，尽管为人懒惰，但在四圣宗时啊被王林封印，不得不全力修炼，此刻能发挥出来的神通，莫说是这区区元婴小辈，就算是问鼎，就算是阴阳虚实，即便是亏孽修士，也都不是许立国的对手。一挥之下，随着天地震动，漫天立刻充满了无边无际的剑气，这剑气之浓郁啊，使得许立国身边所有修士一个个身子颤抖，如置身于九天玄冰之中。无尽剑气轰轰而去，直接落向了山峰，其上缭绕的黑雾瞬息崩溃，八只小旗啊更是在将要爆开的刹那被许立国虚空一抓，直接抓在手中。那煞星可是说了，任何一项法宝都不可损坏，这可全部都是换取雷晶之物。剑气破开黑雾，直接落在了山峰上，更是在许立国的有心卖弄之下，剑气横扫，轰轰之声回荡，却是那山峰被剑气穿透，层层瓦解崩溃，仅仅是瞬间呢，整个山峰消散，留在原地的只有一个没有了墙壁的空空洞府，好似凡人的房屋啊，被人削去了屋顶。在那洞府内啊，坐着一个神色呆滞，显然被这一切生生震慑吓住的中年男子。许爷爷出行，气势如虹，气吞山河，盖世无双，英俊潇洒，无与伦比。巨大的声音呢，从许立国身旁的诸多修士口中传出，倒真有一些气吞山河之势，将那被吓住的中年男子震醒。顺许爷爷者，献上所有换取雷晶之物；逆许爷爷者，废掉修为，禁锢终生。那两个嗓子特别洪亮的结丹修士，立刻上前大吼一声。那元婴修为的中年男子，呆呆地望着上空巨大的宝座。那宝座呀，许是形状太大的原因，给他造成了很强的压力。此刻呀，咽了口唾沫。这中年男子毫不犹豫地恭敬抱拳，连忙说道：晚辈愿意献出一切。许立国哈哈大笑，低头看了那中年修士一眼，目光在对方身上扫来扫去，解笑道：好，从今以后你就跟着你家许爷爷好了。我且问你，这里什么地方有女修？那中年男子在许立国的目光下头皮发麻，隐隐有种不妙之感，但却说不出具体。此刻听闻对方的问话，连忙说道：哦，若说女修，在此地数十万里外有一个名为雷仙道的宗派，其内均都是女修，
据说其宗主更是美艳绝伦，不过修为颇高，其据说与我族一名内族族人有救。许立国一听美艳绝伦四个字，那顿时眼中冒光啊，哪里还会顾及什么修为，大手一挥吼道，带路，随许爷爷我去抢人抢宝。一行人浩浩荡荡向着远处缓缓飞去，那巨大的座椅在阳光下显得极为刺目，隐隐传来许立国得意的笑声，更有那近百人吼声震天，渐渐的远去。许立国这里暂且不说，钟大红那边同样展开疯狂的搜刮。钟大红的修为啊，只有化身，为了让其完成任务，王林给了他一把飞剑，此剑寻常，但对于修道第一步修士来说呀，却是至宝一般，在钟大红手中啊，可以让其能与化身中期修士一战，即便是遇到化身后期修士也可抵抗片刻。不过呀，相比对于许立国的嚣张，钟大红谨慎了不少，尽管也是带着一些修士，但却远没有许立国快活。不过这钟大红胜在对着闪雷族熟悉，更知晓何物换取雷晶会多，且不少洞府均都知晓，再加上被王林赐予丹药与法宝之后，精神振奋，隐隐知晓自己此生的造化来了，只要把王林伺候好，让他满意，说不定啊还会送给自己丹药。想到这里，这钟大红就动力充足，极为兴奋，但他内心深处啊却也暗自提防许立国，认为这许立国呀是自己生平的劲敌。该死的，要是前辈身边只有我钟大红一人，那对我来说就是天赐的造化。不过没想到居然还有这许立国，此人居然也无耻至极，修炼着无敌之术。他的修为比我高，想必是因为跟在前辈身边久了，施展无敌之术换来。不过我钟大红绝不会认输，要说修为我是不足，但这无敌之术我暗中钻研了数百年，之前尚未全部发挥，眼下既然这许立国大敌当前，说不得要拿出十二分的本事和他斗一斗了，谁胜谁负还是未知呢。哼，钟大红嘴角露出冷笑，带着身边数人前行中啊，连连毁了数个洞府，展开搜刮，更是暗中在心里啊不断的酝酿遇到王林时的种种话语，以做到随时随刻都能施展无敌之术的准备。我钟大红在这无敌之术上有很高的天分，我就不信斗不过你许立国。在许立国与钟大红搜刮之时，王林平静地盘膝坐在天雷宗内，在他的面前呢有一枚玉简，这玉简内印着一套闪雷族族人修行的功法，此功法名为聚雷印，可以把体内雷霆之力在瞬息间压缩数倍，以换取强悍的爆发力。只不过这功法呀，需要族印去配合，更是长期修行之下可以使得族印缓缓开启。王林研究这功法的目的啊，就是要把闪雷族的族印摸索清晰，他隐隐感觉这对自己吸收那不灭之雷极为重要。以王林强悍的神识，并没有耗费太多的时日，就已然把这巨雷印的玄奥摸索得一清二楚，此印唯有雷修才施展，威力随着体内雷霆之力的多少而变，雷霆压缩的越多则威力越大，比如那钟大红以其化神修为，可以在短时间内把体内雷霆压缩十倍，从而换取瞬间的爆发，在闪雷族或许较为寻常，可若是在界内，王林出生的朱雀星上足以成为一方强者。不过呀，这还是其次，真正发挥这巨雷印呢，还需修为超越了修道第一步，达到了第二步后可以从天地间摄取雷力，如此可以使得这巨雷印疯狂的压缩，直至千倍万倍不止，如此一来其威力惊天动地。这种操控雷霆的方法只是闪雷族神通之一，正因为这无数万年来闪雷族不断的摸索与研究之下，
那种种操控雷霆的法术，使得闪雷族即便没有第三步大能，也依然是太古星辰大族的原因之一。神石从玉简上收回，王林神色平静，目露沉思。这闪雷族最强者是一位达到了天人第五衰的闪雷族老祖，此人距离第三步只差一步之遥，尽管一步如天地之隔，但其强大却是无需质疑。若这巨雷印在其手中施展，不知可以压缩多少万倍。即便是第三步大能，怕是此人也可以周旋片刻。各位听友，您刚才收听到的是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玄幻修真小说《仙逆》，作者耳根，演播丸子、冯宝宝，后期制作云曼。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。